错过，错过，missed。我们来听一首歌啊，这个歌的名字《秋风吹，雪又落》啊。这个是歌词，好，我们来听一下啊。是不是也有好多思念无人说？秋风吹过，雪又落，你是否还记得我？去年陪你过冬的我，现在孤单着。你城市下雪了吗？我想问，没有资格，就用这首歌纪念我们的错过。秋风吹过，雪又落啊。这里有吹过啊，错过啊，都表示已经发生的事情哈、啊。这个过啊，就是verb 加过啊。比如说你去过中国吗？Have you ever been to China？对吧？又的话，比如 again 哈，first again, once again。你是否还记得我？哦，这个还 still 啊，do you still remember me？I who accompany 的陪你啊，陪你过冬的啊，这个这里的过的话就不是这里这个的意思啦，这个过是 to pass to spend，比如说过生日。啊，过年啊，过冬啊，现在啊，现在单着呢啊，现在孤单着啊啊，hello no 啊，你的城市下雪了吗？我想问，没有资格啊，don't have the right，don't have the qualification，就用这首歌啊。To commemorate, our missed chance. 就是我们情感中有很多错过，错过呢就错过了，回不去了，can't come back. 你都没有资格，你想问啊，你最近过得好吗？啊，你最近好不好？你的城市下雪了吗？想问，哎，want to ask，没有资格啊！你会觉得心里没有，你心里觉得没有资格啊，don't have the right 啊。哎，这我觉得这首歌非常好的表达了啊一种情感啊情绪，我就很喜欢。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生词，错过刚才讲了啊，然后资格啊，the right。The qualification 纪念 commemorate 纪念比如说纪念品，这个品是一些东西或者产品 product 纪念品 souvenir， 比如说 I bought a lot of souvenirs during my trip， 我在我旅行的时候买了很多的纪念品孤单lonely 啊、lonely 那个歌我也很喜欢啊，英文歌啊。好，if you have any question, leave a comment below. 谢谢啊。